哎呀，累了一天了，可算能休息一下了。哎，你牙膏呼吸道了，等会儿别来气儿就堵了又。我太放松了，没注意啊这。哎，这行吧？好，你知道行不行？正在空气流通起来，直接来回挤一挤。哎，挤就挤呗，正好累一天了，就当给我按摩了。哎呦，大夫，我老婆说我打呼噜跟电钻似的，这咋整啊这？中央不？先检查一下，看看有没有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吧。